中共20届三中全会胜利闭幕后不久，一个由多家知名美企组成的美国工商界代表团就火速访华。有分析指出，美企高管集体访华的背后是这些美国企业仍希望继续与中国加强合作，而不是依照美国政府的对华主张与中国市场脱钩断链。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22号在北京分别集体会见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董事会主席瑞斯伯率领的代表团。这是党的20届三中全会成功召开之后首个访问中国的美国工商界代表团。王毅在会见时表示，中国共产党20届三中全会刚刚成功召开，代表团可在第一时间感知中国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的新气象，可以说来得恰逢其时。希望美中贸委会及会员企业结合在华发展经历，多向美政府、国会及各界讲述真实、立体、全面的中国，多发出客观、积极、理性的声音，推动美国内树立对华正确认知，停止对华经贸科技打压，切实解决制约人文交流卡点，推动中美关系稳定健康发展。我们始终希望按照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三原则来处理对美的事务，始终致力于同美方加强合作、管控分歧，加强拓展我们的对华与合作，要力争使中美关系能够稳下来、好起来、向前走。何立峰在会见中介绍了中国经济形势和对外开放等情况，希望美中贸委会充分发挥自身影响力，推动美国企业把握机遇，积极参与中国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和中国式现代化进程，深化互利合作，实现共赢发展。瑞斯伯等表示，欢迎中共20届三中全会释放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的重要信号。美国工商界对继续深耕中国抱有信心，期待深化双方诸多领域合作。美中贸委会愿继续发挥积极作用，为推动美中经贸关系发展做出新的更大贡献。因为我们知道三中全会会有很重要的经济的政策方面的一些改革。那么对美国来说，或者对整个世界来说，除了这个阅读文件之外，通过亲身的拜访会见，来了解中国的这个改革的政策、改革的方向，这其实是非常必要的。这有利于它布局在未来中国的投资。我们接待这种来访有利于美方加强对我们的全面、真实的这样一种了解，有利于缓解这个中美的这种经贸的当前的这种纠纷和摩擦。率先披露本次代表团访华消息的香港南华早报在报道中指出，外国商界领袖很少在中国共产党举行三中全会后立即进行高层级访问，显示外企高度关注此次会议。代表团在与中方会见前也不断强调中美关系十分重要。外媒普遍认为，中共20届三中全会不仅对中国自身发展有重要意义，还将影响世界。深圳卫视注意到，党的20届三中全会上通过的中共中央关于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推进中国式现代化的决定提到，要完善高水平对外开放体制机制，具体包括制度型开放、外商投资和对外投资管理、高质量共建“一带一路”等。知名公众号“玉渊谈天”22号发布视频表示，当天下午，一群美企高管提前1小时就等候在人民大会堂内，期待着与中方的会见。视频显示，美国工商界代表包括苹果公司首席运营官威廉姆斯、波音国际集团总裁纳尔逊和美光科技总裁兼首席执行官梅赫罗特拉等，涵盖了多个领域。分析认为，中共20届三中全会刚结束，这群美企高管就迫不及待地跑步来华，体现他们与中国合作的意愿不仅没有减少，反而在加强。中国的市场依旧充满吸引力。深圳卫视梳理发现，此次访问名单上的美企都在中国拥有庞大业务。身兼美中贸易全国委员会董事会主席的联邦快递集团总裁兼首席执行官瑞斯伯，今年3月也曾来华出席
中国发展高层论坛，并与中国商务部部长王文涛举行会见。瑞斯伯当时就表示，中国市场充满活力，联邦快递对中国的经济前景充满信心。联邦快递日前还发布了跨境电商手册，助力境外商家更好融入中国这个亚太地区跨境电商业务最蓬勃的市场之一。而继苹果公司首席执行官库克3月访华后，这次来华的苹果公司首席运营官威廉姆斯23号现身北京王府井的苹果门店，跟开发者和用户聊起了苹果的新产品 Vision Pro 的体验。今年3月，苹果宣布增加在华研发投资，并将在上海和深圳扩建及新增实验室，增强对 Vision Pro 等产品的测试和研究能力。另据披露，波音公司近日更新市场展望，上调未来20年全球民用飞机需求，增幅约为3.24%，而中国将成为最大的单一国家市场。波音公司认为，这得益于民航出行需求全面恢复，并超过新冠疫情前水平。观察指，今年以来，中国超大规模国内市场的磁吸力持续增强，外企高管掀起一轮又一轮的来华潮，可见广大外资外企看好中国，愿意投资中国。另外一个非常重要原因就是我们的营商环境呢也是越来越好。他们来华组团呢，其实我觉得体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信心，商界对中国市场进一步开放的信心，其实体现了我们对外开放的信心。当然，同时也是对我们经济持续向好的这样一个信心。与此同时，随着中国免签朋友圈不断扩容，在144小时过境免签政策的加持下，外国游客来华旅游越发便利，为中国入境旅游带来前所未有的火热关注度。美国消费者新闻与商业频道就在报道中提到，最新的免签旅游政策反映了中国向世界开放的决心和态度，是促进中外更好交流的重要一步。值得注意的是，北京和上海官方数据显示，美国游客是赴华旅游的头号粉丝。北京文旅局数据显示，在今年1至5月来京的外籍游客中，美国游客入境人数达11.2万人，相较去年同期增长233.5%。上海机场边检站今年已查验入出境外籍旅客超300万人次，比去年同期增加2倍，其中美国籍旅客数量稳居第一。有美国媒体感慨，去年美国政府将中国旅游警示列为较高风险的第3级，比最高风险的第4级仅差1步，提醒美国公民重新考虑是否前往中国。而这样的洗脑包，在中国144小时免签过境政策的推动下，不攻自破了。应中方邀请，包括法塔赫、哈马斯在内的巴勒斯坦各派别在北京举行了为期3天的和解对话，并于23号上午举行巴勒斯坦各派内部和解对话闭幕式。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长王毅出席并见证巴勒斯坦14个派别共同签署关于结束分裂、加强巴勒斯坦民族团结的北京宣言。王毅在致辞中表示，此次巴勒斯坦14个派别秉持民族大义齐聚北京，这是巴勒斯坦解放事业中的重要历史性时刻。中方对各派为和解付出的努力表示赞赏，对北京对话取得成功并签署北京宣言表示祝贺。王毅指出，这次巴勒斯坦各派齐聚北京对话达成的最重要共识是实现14个派别的大和解、大团结。最核心成果是明确巴解组织是所有巴勒斯坦人民的唯一合法代表。最突出亮点是同意围绕加沙战后治理，组建临时民族和解政府。最强烈呼吁是要根据联合国有关决议，实现巴勒斯坦真正的独立建国。王毅表示，巴勒斯坦问题是中东问题的核心，中方在巴勒斯坦问题上从没有任何私利，是最早承认巴勒斯坦解放组织和巴勒斯坦国的国家之一，始终坚定支持巴勒斯坦人民恢复民族合法权利。我们看重的是道义，主张的是公正。法塔赫代表团团长阿鲁勒、哈马斯代表团团长穆萨代表巴勒斯坦各派分别致辞，高度赞赏中方展现大国担当，在国际社会为巴勒斯坦主持公道正义，对中方为巴内部和解对话提供的有力支持深表谢意，将落实好此次共识，加强各派团结，推进和解进程，推动巴勒斯坦问题早日得到解决。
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在23号的例行记者会上介绍，王毅外长在致辞中针对当前加沙冲突困境提出3步走中方倡议。第一步是推动加沙地带尽快实现全面、持久、可持续停火，确保人道援助和救援顺畅准入。第二步是秉持8人制8原则，携手推进加沙战后治理。第3步是推动巴勒斯坦成为联合国正式会员国，并着手落实2国方案。3步走环环相扣，缺一不可。在16号，也就是1周之前，我来参加外交部记者会。那天呢，就有外媒问到哈马斯和法塔赫是否将在北京进行2天的对话。发言人林健回答时说，如有消息，中方将适时发布。说明呢，当时外界就已经十分关注，中方也正在顺利推进。而从今天发言人毛宁发布的消息看来，超乎1周前外界预料的是，对话不仅仅是哈马斯和法塔赫两方，而是巴勒斯坦14个派别的高级代表。会谈也不是2天，而是进行了3天。可以想见，无论是规模还是深度，中方促成的这一对话都大大超过了国际预期。有观察指出，1年前正是在中国斡旋之下，伊朗和沙特实现了历史性和解。如今在中国的努力下，哈马斯和法塔赫关系也取得历史性进步。深圳卫视注意到，在此次会谈开始前，法塔赫中央委员会委员阿扎姆·艾哈迈德向土耳其阿纳多卢通讯社表示，法塔赫将以开放的心态参加在中国举行的会议，并认真考虑结束分裂。哈马斯政治局成员胡萨姆·巴德兰则表示，哈马斯以积极的精神和爱国责任接受中方邀请，因为他们渴望实现民族团结。沙特官方电视台就评论说，中国的这一外交举动无论成功与否，都展现了中国作为安理会常任理事国的责任与担当，值得敬佩。黎巴嫩媒体指出，法塔赫与哈马斯在中国会面并非新鲜事，却具有重要意义。这表明中国作为在全球舞台上具有重大影响的大国，受到双方的认可。卡塔尔半岛电视台评论称，这彰显了中国的外交雄心。因为中国有这个实力，能够帮助他们解决一些他们各自需要的一些困难。在哈马斯和法塔赫这个等等巴勒斯坦的这个整个大的这样一个阵营当中呢，都对中国有信任感，这是非常重大的啊。乌克兰外长库列巴23号起开启为期4天的访华行程，这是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乌克兰高级外交官首次获邀访华。中方为何此时邀请乌克兰外长访华？双方将谈些什么？来看报道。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在23号的例行记者会上介绍，乌克兰外长库列巴访华期间，王毅外长将同他举行会谈，就落实2国元首共识、推进中乌合作以及双方共同关心的问题交换意见。对于乌克兰危机，中方始终认为早日停火止战，寻求政治解决，符合各方的共同利益。中方将继续站在和平和对话的一边，支持国际社会汇聚更多的共识，共同寻找政治解决危机的切实可行途径。据乌克兰外交部22号发表的声明，库列巴此番来华将讨论寻找结束俄乌冲突的方法，以及中国在实现持久、公正与和平方面的作用。访华前夕，库列巴还专门为中国网友录制了一段视频，表达了他对和平的渴望和对中国朋友的期待。We have always treated the Chinese people with respect, and we want to expand our cooperation, especially in trade and people-to-people contacts. I'm certain you have read a lot about us in the news, especially related to Russia's war against Ukraine. Of course, we never wanted this war to happen and would like it to end as soon as possible. 而就在库列巴访华前夕，乌总统泽连斯基在接受英国广播公司采访时，被问到是否接受与俄罗斯总统普京谈判时，说道：“如果计划完全准备就绪，如果俄罗斯愿意讨论这一计划，那么我们将愿意与合作伙伴一起同俄罗斯的代表进行谈判。至于是不是普京，这有什么区别呢？”这被解读为泽连斯基同意与普京进行谈判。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就回应称，对于谁应该做什么的问题，肯定不是由泽连斯基来决定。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当天则表示，泽连斯基这些言论背后有何含义，所指的计划具体是什么，以及会朝着该方向采取什么举措，俄方目前无法做出判断，需要等待一些具体的行动。
外界注意到，泽连斯基发表此番言论，正值俄乌战事依旧焦灼之际，尤其是乌军前线压力正日益增大。俄罗斯国防部22号发布战报称，在过去1天中，俄军在哈尔科夫、阿夫杰耶夫卡、顿涅茨克、扎波罗热等方向打退乌军多次进攻，并发动多次攻势。同一天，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称，当天前线地区发生93次战斗，在哈尔科夫方向，俄军发动了6次袭击，均被挫败。我估计啊，这个俄罗斯特别是普京本人呢，对于乌克兰整个这个事态发展的进程当中，他觉得乌克兰还缺乏这方面的诚意，这是第一啊。他觉得乌克兰只是摆一个姿态，争取一些主动性的筹码而已，这是第一。第二，他觉得乌克兰说话不算数，因为整个的这个乌克兰的危机走到今天一直僵持，是因为乌克兰背后有美国有北约。当地时间22号，美国白宫发布的一份备忘录显示，拜登根据有关为乌克兰提供支持的法律，将其部分总统权力下放给美国财政部部长及美国国务卿。观察指，这意味着拜登政府要在俄乌冲突问题上放手一搏。拜登政府此前一直希望能够增大对乌军援力度，却受到共和党的掣肘。如今下放拨款权，可操作空间就会增大。因为共和党控制了众议院，而众议院是主管拨款的，所以他现在把这个拨款的这项职能干脆就转到了国务院和财政部，那也就意味着他任期的下半年吧，他还有半年的时间可以按照自己的想法去推进俄乌冲突的这个进程。同样，也有分析认为，拜登在没有竞选负担之后，可能会采取更为大胆的行动，按照自己的想法推进政策。因而这种情况下，拜登是否会在俄乌冲突中采取更加激进的措施，升级俄乌战场局势，固化战争态势，使欧洲面临更大的危机，是一个值得关注的趋势。因为没有俄乌冲突，就没有北约的再次被激活，也就没有现在的美欧之间紧密的这种盟友关系，所以拜登政府很有可能会在下台之前给特朗普埋一颗毒丸，不会让特朗普轻而易举的去改变美国与俄罗斯之间的关系。这颗毒丸就是在俄乌冲突上。另一方面，乌克兰方面也正为特朗普的回归做准备。美乌双方确认，特朗普和泽连斯基通过电话，两人承诺要通过谈判协商来结束俄乌冲突。特朗普先前表示，要是他在大选中获胜，会在明年1月上任前就结束俄乌冲突。同时，特朗普的竞选搭档万斯也是美国国会内部主张停止军援乌克兰的强硬派。但外界注意到，尽管特朗普一直吹嘘他有能力迅速结束这场冲突，但都没有提供任何详细的做法。拜登退选后，俄乌局势、巴以冲突似乎都在发生微妙变化。您觉得拜登在剩余的任期内如何维持他的外交政策呢？虽然拜登仍然是总统，但是他的威望一落千丈，所以呢，说话也不怎么管用，外交上会采取随风飘荡的姿态。好些原本支持特朗普的外国领导人也赶紧通过各种渠道与特朗普接触。在俄乌军事冲突上，拜登政府会依法支持乌克兰，该给的钱呢会给，但是给不了的武器呢也就不再催促了。当然了，乌克兰也不会再抱怨了。我们都看到，拜登退选以后，乌克兰快速地调整了政策。一是泽连斯基提出愿意和普京谈判；二是乌克兰外长马上访问中国，这都是急救章。但是乌克兰知道，拜登政府呢是靠不上了。在巴以冲突上，美国的发言权比较大，但是以色列总理内特尼亚胡在飞往华盛顿访美前说，他将感谢拜登在确保释放加沙的以色列人质、打击哈马斯上所做的贡献，但是呢，要与副总统哈里斯单独会谈。似乎呢，已认定美国总统的权力正在往副总统转移。拜登前些天说呀，即将结束战争，研究美国、以色列和其他国家如何达成释放人质和停火协议。而哈里斯呢也说，是时候结束加沙冲突了，要尽快的结束加沙巴勒斯坦平民的痛苦。那么，拜登在下台前可能呢会促成巴以战争停火，但以色列对拜登意见能否给予足够的重视呢，还需要观察。拜登和以色列总理的关系呢，总是有点拧巴，不太顺畅。在亚太问题上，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明天起就要访问亚太6国，包括越南、老挝、日本、菲律宾、新加坡和蒙古，为期10天，大概呢是为了告别的出访，减少盟友的担忧，给亚太国家一些安慰。
至于提出新策略，或者是给印太盟国一些额外好处，好像都没可能。能够维持现状呢，就很不错了。拜登退选了，他的外交政策正在退场，在冷却。在美国，现任总统拜登正式宣布退出大选后，副总统哈里斯迅速接棒，在原拜登哈里斯竞选总部发表讲话，这也标志着哈里斯的竞选之路正式开跑。演讲中，哈里斯不仅高度评价了拜登，还火力全开，对特朗普的犯罪记录发起猛攻。但哈里斯想要代表民主党出征，还存在哪些变数？共和党方面又将如何应战呢？ I have full faith that this team is the team will be the reason we win in November. 22号，哈里斯来到特拉华州威尔明顿市的原拜登哈里斯竞选总部，这是他宣布将寻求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提名以来首次与其竞选团队见面。现场视频显示，至少有100名工作人员高呼“卡马拉”以表示欢迎。办公室内甚至还有一些拜登哈里斯的贴纸，没来得及撕下。随后，拜登通过电话发表了讲话，而哈里斯上台演讲时，拜登也没有挂断电话，全程在线收听。We love Joe and Jill. We really do. They truly are like family to us. And we do, everybody here does. It's mutual. I knew you were still there. 与拜登进行一番互动后，哈里斯开始强调自己曾先后担任旧金山地方检察官和加利福尼亚州总检察长的专业背景，并对特朗普发起猛攻。Predators who abused women. Fraudsters who ripped off consumers. Cheaters who broke the rules for their own gain. So hear me when I say, I know Donald Trump's type. 纽约时报给予哈里斯的首次竞选演讲好评，形容哈里斯充满活力。此前，民主党战略顾问罗德尔·莫利诺称，哈里斯能够发起一场来自年轻选民和有色人种的更有活力的竞选活动。此次演讲也很好地落实了民主党人的诉求。民主党内大佬也站在一起为哈里斯竞选美国总统背书。拜登几乎是在退选的同时表达了对哈里斯的支持。拜登的竞选筹款网站已经将背景换成了哈里斯的照片，首页写着“拜登支持卡马拉·哈里斯成为下一任美国总统”。此前为拜登竞选筹款的文创产品也在一夜之间拿掉了拜登的名字，以支持哈里斯成为总统的新口号全线上新。22号，在民主党内颇有影响力的美国前众议长佩洛西也正式对哈里斯参选表示支持。他在一份声明中说：“我对卡马拉·哈里斯担任总统的热情支持是正式的、个人的和政治上的。”此外，美国前总统比尔·克林顿及其妻子前国务卿希拉里·克林顿，以及全美50个州的民主党党主席也公开支持哈里斯，其中包括曾被视为哈里斯潜在对手的加州州长纽森和肯塔基州州长贝希尔。 The Democratic Party is known for messy. That's not, but I think this time they don't feel that they are running against a quote normal Republican candidate. And so there was this tug in the party. Do we open it up and see if there might be someone stronger, or do we coalesce? Is Vice President Harris the best one? In 24 hours? 不过，路透社仍注意到，美国前总统奥巴马、国会参议院多数党领袖舒默等民主党大佬此前仅仅感谢拜登退选的决定，并未明确表态支持哈里斯或其他潜在人选。但哈里斯的吸金能力不容忽视。美联社指，拜登宣布退选后，民主党的捐助者们纷纷打开钱包。如今，哈里斯正在打破筹款记录。在拜登退选的24小时内，哈里斯的团队总共筹集了超8100万美元。另据知情人士透露，顶级政党筹款人华尔街资深高管马克·拉斯里和风险投资家里德·霍夫曼已经加入哈里斯的团队。值得注意的是，霍夫曼本人也将给哈里斯投注1000万美元。民主党的重要资金来源地好莱坞也有多名歌手、电影人发声支持哈里斯。This was the perfect moment for her. Like, it's like right now, I don't feel like we have strong candidates. We don't have strong candidates. I feel like this would have been her perfect time to shine.
深圳卫视注意到，说唱歌手卡迪 B 在社交媒体 Instagram 上有155万粉丝。目前，这条支持哈里斯的推文已经获得超过60万人点赞，并收获了1.2万条评论。拜登的退选呢，实际上在这个炒作的过程中呢，其实已经吸引了大量的关注度，实际上是免费的为民主党的未来候选人做了一个非常好的广告。第二个呢，通过这样一场博弈呢，民主党也将迅速的锁定党内的新一代领导人的人选。不过，接下来的几周对于哈里斯而言十分关键。他不仅要团结民主党锁定提名，要巩固现在的筹款趋势，还要规划出一条明确的竞选道路。路透社称，截至22号晚间，哈里斯获得的党内支持数已经超过了成为民主党总统提名人所需的简单多数门槛。提名竞选搭档是哈里斯下一步重要决定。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列出了10名可能的人选，其中包括曾是宇航员的亚利桑那州参议员凯利、宾夕法尼亚州州长夏皮罗、密歇根州州长惠特莫，在年轻族群里颇受欢迎的加州州长纽森等。But the discussions are fluid. In fact, some major donors are urging the vice president's camp to think more broadly about the pick. One name being mentioned, retired Admiral William McRaven, who oversaw the raid that took out Osama bin Laden. There's a thought that if you take a military leader or a business leader, it could help. 虽然哈里斯在年轻族群以及少数族裔中深受欢迎，但这并不代表在面对特朗普时他可以一帆风顺。有媒体总结，哈里斯女性、少数族裔以及59岁的相对年轻身份是应对特朗普这名78岁老白男的重要优势。但批评者们表示，哈里斯自称是一名进步派检察官，但他在民主党进步派中却没有取得多大的成就。最重要的是，在担任副总统期间，哈里斯高度缺乏存在感。美国政治新闻网就批评哈里斯这个人实在是太无聊了，公开演讲只会读提词器，没有什么即兴发挥，也鲜少制造舆论爆点。相比网感十足的特朗普而言，哈里斯宛如一个隐形人。美国弗吉尼亚州乔治梅森大学政治学教授詹妮弗·维克多表示，回顾哈里斯4年作为副总统的执政记录，他经常出现在一系列不太讨喜的新闻标题中，包括对副总统办公室管理不善导致大批员工离职，在移民问题上沟通不足，被批评对边境关注不够。此外，和拜登一样，哈里斯今年的支持率也没有超过40%。华盛顿邮报指出，这是一个令人担忧的迹象，表明他可能仍然背负着现任政府的选举包袱。拜登退选后，特朗普也迅速调整攻击目标，扬言哈里斯比拜登更容易击败。路透社引述消息人士的话称，特朗普的竞选团队早在几个星期前就开始为哈里斯可能接替拜登做准备。事实上，支持特朗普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在得知拜登退选并支持哈里斯的几小时后，就推出了一段30秒广告，抨击哈里斯是掩盖拜登衰退的遮羞布。深圳卫视注意到，这则广告已经在亚利桑那、佐治亚、内华达和宾夕法尼亚等关键战场州上线。Kamala knew Joe couldn't do the job, so she did it. Look what she got done. A border invasion, runaway inflation, the American dream dead. They created this mess. They know Kamala owns this failed record. 拜登退选，副总统哈里斯很可能成为民主党候选人。那您觉得他能击败特朗普吗？胜算有几何呢？主持人好。临危受命的哈里斯面临着2大考验，第一是能不能在民主党大会召开前的20多天内迅速地改变选情，让民主党产生信心，认为他呢起码是特朗普的对手。第二呢，是在离大选106天以内，能不能提出富有说服力的执政纲领，能讲出美国往何处去吗？这2个挑战呢都很难以应对，特别是第二个，能不能提出与特朗普和拜登都不同的政治纲领，以体现民主党的重新出发，可谓是压力山大。哈里斯在年龄、活力、打击犯罪和允许堕胎等问题上比特朗普有优势，但是在其他领域，他似乎呢没有多少主见，尤其是如何应对复杂的外交形势。现在呢，美国政治的4大关键词是民粹主义、排外主义、孤立主义和保护主义，几乎呢都被共和党特朗普所霸占。就连拜登这样以外交为主打的总统，也渐渐地屈服于保护主义。对中国进行芯片封锁和电动车进口禁令是典型的保护主义。对哈里斯或者别的民主党候选人来说，
都是很难指出新的政策来应对具体的问题，比如说如何降低物价，如何提高美国制造业水平，如何处理俄乌军事冲突，如何尽快的结束巴以战争，如何处理与北约的关系，如何正确应对中国的崛起，如何在亚太地区发挥影响力，台海和南海出现波澜，美国如何站位？这些问题呢，哈里斯要做出与特朗普不同的答案，不仅需要智慧，也需要技巧。要赢得选民支持，就更加需要费尽心思。哈里斯和民主党现在拥有的最有力的武器是美国的分裂，喜欢特朗普和反对特朗普的，但是呢，要把反对特朗普的转变为支持民主党的，一样是巨大的挑战。所以说呢，尽管哈里斯跌跌撞撞地推开了通向权力的大门，但随后呢，就是激烈的权力斗争，看能不能在8月19日召开的民主党全代会上获得提名。就我个人的判断，他获得民主党提名的几率占70%。针对台湾地区领导人赖清德日前在民进党全代会上的台独言论，国台办发言人陈斌华22号回应称，民进党罔顾历史、罔顾事实、罔顾民意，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两岸同胞要团结起来，充分认清台独分裂势力及其活动的本质和危害。针对赖清德21号出席民进党全代会时大放厥词，国台办发言人陈斌华表示，赖清德公然鼓噪建立所谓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再次暴露了其顽固坚持台独立场、实施台独分裂活动的本来面目。陈斌华指出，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虽然两岸尚未统一，但中国的主权和领土完整从未分割，也绝不允许分割。台湾从来就不是一个国家，也不可能成为一个国家。陈斌华表示，民进党罔顾历史、罔顾事实、罔顾民意，顽固坚持台独分裂立场，拒不接受一个中国原则，推行去中国化，渐进台独，欺骗台湾民众，煽动仇视大陆，阻挠破坏两岸交流合作和融合发展，导致两岸关系紧张，危害台海和平稳定，损害两岸同胞利益。香港中评社指出，建立所谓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是进一步要将台独付之行动，比宣称两岸互不隶属更进一步，释放了更加危险的信号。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这是铁一般的事实，不是赖清德想怎么歪曲解释就可以歪曲解释的。另外，我们知道台湾现在政党政治的确遇到了很多问题，而这些问题的根源就是在于赖清德和民进党当局根本不尊重台湾地区的法律规定，他们试图为所欲为，想去给台湾民主设置更多的障碍和威胁。赖清德还做着以武谋独的美梦。23号，他从台北飞往台东花莲地区的嘉山空军基地，视察汉光演习空军参演部队实兵演练状况。汉光演习是台军1年1度规模最大的3军联合作战力排演练。就任后第一次视察汉光，赖清德显然想借机大肆作秀。他特意换上迷彩服，穿上作战靴，还带上演习臂章。不过天气状况让赖清德在秀场吃了瘪。受台风凯米影响，原定在花莲基地进行的3型战机起降及热加油科目取消，桃园观音海滩的反登陆与反空机降科目，关渡平原的反空机降操演也全部取消。赖清德只得在嘉山基地洞库视察，并观看地面科目演练，包括跑滑道抢修、伤员减伤、分类及后送等内容。期间，3架 F-16V 战机趁短暂放晴赶忙起飞，勉强为汉光挽尊。台风影响汉光会担心战力打折吗？赖清德视察全程未多发言，甚至面对记者提问也避而不答，匆匆颁发慰劳奖金，也就是台湾俗称的加菜金后便离去。岛内媒体质疑台军标榜的无剧本实战化明显掺杂水分。台防务部门发言人孙立方则以风险管理为由进行辩解。演习任务是天候状况来去做一些机动的调整。
值得一提的是，以往台湾地区领导人视察汉光演习主要集中在台岛以西靠近海峡一侧，如台湾北部地区的台北港、新北蛙子尾营区、巴黎海滩、桃园机场、桃园中油炼油厂，偶有去到台岛以东。近年来，随着解放军战力增强，各类演习升级，民进党当局判定原本作为战力保存的台东地区也不再安全，因此此次赖清德选择了台湾东部地区的花莲。据悉，演习响定解放军逼近台东花莲遇袭 ，F-16V 战机挂载空射型鱼叉反舰飞弹，驶入洞库保存战力，随后加油补给，反击出现在东部外海的解放军。有岛内舆论揶揄，赖清德可能不仅想保存战力，主要是想让台东的阿兵哥们杀出一条血路，供台独分子外逃。位于花莲地区的嘉山基地是一座构筑在山洞里的永备工事，驻扎于此的台空军第5战术混合联队也被台军视为所谓的精锐部队。装备 F-16V 的第5联队长期负责台岛东部空域及海域的警戒侦察任务。该联队也是全台唯一装备 RF-16战斗侦察机的单位。解放军海军兵力在执行绕岛战备巡航时，台空军第5联队的 RF-16也经常紧急起飞，保持跟踪监视。由于嘉山基地位于台湾中央山脉背斜处，台当局一度认为解放军远程打击火力无法轻易越过中央山脉，命中位于山脚下的嘉山基地洞库。嘉山基地也被台军视为所谓战力保存的备降机场。一旦台海局势发生不测，台空军许多战机的首要任务不是升空迎战，而是油门到底，迅速逃往花莲方向保存实力。然而，随着解放军陆续装备越来越多的先进远程制导弹药，以及海空兵力常态化绕岛巡航，台军逃往花莲保存战力的幻想，事实上已经破灭。当然，就是以前认为说东部打不到嘛，但他现在也去了，东部他也去了，那个航空母舰也去了啊。现在飞弹也跟以前不一样的，也比较准啊，把你跑道炸了，把你洞口封了，你那个飞机能不能出来，能不能反击呢？不知道啊。外界注意到，此次汉光演习首次演练境外物资接转及交通运行管制，并动员多个单位及部会实施演练。台防务部门助理研究员表示，台湾是海岛型地理环境，战略物资如石油、天然气、煤炭等都靠外援，因此战时护航转运就非常重要。他指出，此次演练的境外物资接转分2种情况，一是海上接驳转运，以燃油等液体为主；二是陆上接驳转运，以实体战略物资为主。今年的汉光演习增加了这么一个科目，说明台湾当局心里非常的明白，无论他们在岛内囤积再多的物资，一旦发生冲突，岛内现有的这些物资是不够用的。现在没有冲突，所以他们可以做这样的演练。那么一旦如果有了冲突的话，那么他们就算想从岛外运物资进来，我们就请问他一句：这个物资能运进来吗？除境外物资接转外，此次汉光演习还侧重去中心化指挥管制。所谓去中心化指挥管制，是指模拟指挥链在战时若中断，导致各战区甚至各作战单位无法向上通联，而必须遂行独立作战。联合火力打击一定是把岛上所有的重要相关通联设施、监视设备、固定的所有载台全部都给你摧毁掉。军团没有办法跟联合作战指挥中心可以去构联的时候，那也就是各级部队就必须要依照他平时的训练以及他相关准备的各个剧本来应对他所面临的状况，其实就是要去适应学习一个任务式的指挥。观察指，说的好听是独立作战，说的难听就是当台军失去制空权、制海权，甚至连控制链、指挥链都被打瘫后，民进党当局希望各级部队能化整为零的顽抗到底，以拖待战，等待外部势力救援。而这种策略无疑是以牺牲台湾民众为代价，将无辜民众绑架在台独战车上。
更恶劣的是，民进党当局还积极规划各种宣传方式，确定知道、关注、了解、支持4阶段宣传步骤。为宣传本次汉光演习，台防务部门还结合人工智能技术，推出让岛内民众都觉得莫名其妙的虚拟主播，甚至可用中、英、日等多达18种语言进行战报播报。借由汉光演习验证联合作战计划是。私は房総省の観光40演習のバーチャルライバーです。In recent years, the PLA has increasingly. 观察指，无论民进党当局如何花样百出，都无法改变两岸军力悬殊的事实。台媒援引台防务部门22号上午发布消息称，21号清晨至22号清晨，共侦获解放军军机12架次、军舰7艘次以及公务船1艘次。台媒注意到，不同于以往的是，根据台军方发布的航迹图，其中1架无人机4面完整绕台，且滞空长达13小时，而其他战机则主要在所谓海峡中线以西以及台湾西南空域活动。台媒以罕见出现密不透风、未留太多空隙的状况描述报道。对于解放军演训活动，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张晓刚早有回应称，中国人民解放军在台海地区开展的演训活动是维护国家主权、安全和发展利益的正当之举，是对外部势力干涉和台独势力挑衅的警示反制，也是维护台海地区和平稳定的必要行动。我们将持续加强练兵备战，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我们看到，身兼党主席的台湾地区领导人赖清德在民进党全代会上提出了3项重要目标，其中摆在第1位的就是要建立所谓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那对此您作何解读呢？其实要真正了解赖清德提出的所谓建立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的真正目的，我们首先必须要回顾并且比较一下李登辉、陈水扁与蔡英文提出的台独主张。我认为，无论是李登辉提出的2国论、陈水扁的一边一国论，还是蔡英文提出的两岸互不隶属论，其本质上都是属于破，或者说是着眼于否认，也就是既否认大陆提出的台湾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一部分的一中原则，也否认岛内现政权，或者说是否认马英九与国民党提出的9·2共识。但在否定之后，或者说是在破了之后，无论是李登辉、陈水扁还是蔡英文，并没有解决利的问题。也就是在否定了台湾是中国一部分这一政治定位之后，并没有解决接下来台湾是什么的问题。或者说得更直白一点，碍于各种复杂的政治因素，他们不敢提出，或者说是隐藏了自己的台独建国主张。明白了这一点，或者说有了这一番对比，我们就可以知道，赖清德提出的所谓建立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其实就是要在李登辉、陈水扁与蔡英文破的基础之上，或者说是否定了台湾是属于中国一部分的基础之下，开始要立了，也就是要做李登辉、陈水扁与蔡英文这3位都不敢做的事情，搞所谓的台独建国了，或者说是要准备建立其梦寐以求的所谓台湾共和国了。这也就意味着赖清德这个台独金孙准备图穷匕现，要超越李登辉、陈水扁与蔡英文，准备将台独计划从理念上落实到行动上了。同时，赖清德提出的所谓建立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实际上还意味着赖清德准备用台独意识形态洗脑台湾2300万老百姓了。未来在岛内，凡是认同一个中国的台湾民众与政党，都有可能会被打成异端。在民进党全代会上，赖清德除了提出了所谓的建立台湾主体性的国家认同主张之外，还认为台湾是反攻大陆基地的说法是一个错误，并确立了所谓保卫台湾的台湾优先原则。对此您又怎么看呢？我尤其要提醒大家注意的是，赖清德否定台湾是反攻大陆基地这个说法，还不仅仅是否定了两蒋与国民党的两岸政策，同时还否定了美国的台海政策与台海战略。因为台湾是反攻大陆的基地这一说法，实际上是随着时代的变化而不断变化的。在两蒋统治台湾时代，台湾是反攻大陆的基地这一说法，主要指的是军事上的武力反攻。然而在中国大陆实现改革开放，包括政治、经济、军事在内的综合实力
全面超越台湾之后，或者说是在两蒋的武力反攻大陆彻底失去希望之后，由于美国仍然将台湾定性为跟中国大陆进行意识形态新冷战的桥头堡，所以至少在美方看来，台湾地区还保留着在意识形态上对中国大陆进行反攻的作用和地位。而美国的这一政策和战略定位，也是建立在美方的一中政策基础之上的。这也就意味着赖清德否定台湾是反攻大陆基地的这个说法，不仅否定了中国大陆的一中原则，否定了国民党的九二共识，同时也否定了美国的一中政策。而在赖清德就职以来，不仅对拜登政府的不支持台独政策置若罔闻，将美国重量级官方学者要求民进党冻结台独党纲的联名呼吁当成了耳边风，同时还在新闻稿中公然删除了美国在台协会台北办事处处长古立言有关一中政策的言论。我认为赖清德之所以敢于在此时蠢蠢欲动，显然是看到了当前美国民主与共和两党正因为总统大选而陷入了激烈的内斗当中，根本就无暇顾及台湾，更无暇管理台独。在刚刚结束的民进党全代会上，由赖清德为首的新赖系人马还拿下了10席，中常委中的6席，在民进党内形成了一派独大的局面。您觉得这是不是意味着接下来赖清德可以更加肆无忌惮地推动自己的台独主张了呢？我认为毫无疑问，赖清德本人就是这样想的。在当选台湾地区领导人之后，又顺利拿下民进党的党权，尤其是清除掉蔡英文的残余势力，在民进党内形成一统天下的局面之后，他就可以将民进党打造成为实现其台独梦想的战斗堡垒。不过，赖清德的理想虽然很丰满，现实却是异常的骨感。在我看来，即使赖清德拿下了岛内的执政权，顺利地当上了台湾地区领导人，同时也顺利地将民进党的党天下变成了赖清德的赖天下，但是他仍然没有办法实现所谓的建立台湾主体性国家认同的台独目标。这背后的原因很简单，最终赖清德的台独美梦能否成真，其实并不是取决于民进党，更不是取决于赖清德本人，甚至也不取决于岛内的台独势力，而是一要取决于岛内的主流民意，二要取决于中国大陆的意志，三要取决于当前的国际环境。我认为，光是从岛内的政治生态上来看，始于上世纪70、80年代的台湾民主化运动，是既催生与助长了台独，同时也扼杀了台独，甚至使台独变得彻底不可能了。因为在民主化运动之后，岛内的决策机制已经由两蒋时代的自上而下模式，变成了自下而上模式，也就是像台湾前途与定位这样的重大政治问题，台湾地区领导人的决定必须要服从于所属政党的决定，所属政党的决定必须要服从于主流民意的决定。这就是马英九执政时期无法推动两岸统一，同时李登辉与蔡英文执政时期也无法实现台湾独立的原因。既然李登辉、陈水扁与蔡英文做不到的事情，凭什么赖清德就能够做到？更何况在赖清德执政的时候，民进党还丢掉了岛内立法机构的主导权，这些都意味着赖清德的台独主张既出不了台立法机构，也过不了台湾主流民意这一关。